春节前，我把开年做的几期视频内容综合成一篇文章，超大数据揭开 A 股99%股民长期亏钱的真相，在 FT 中文网发表后，连续2周名列热门文章榜首，但无数的转发都换了一个新标题 ：A 股99.5%的公司都是垃圾。这就属于阅读理解能力完全不及格，纯粹为了博眼球的做法了。不动脑筋全盘接受的人，也注定做不好投资。我原文写得很清楚，把1990到2022年期间上市的4876只 A 股，在存续期间创造的净财富，也就是买入后长期持有、股息再投资的总收益，减去资金投入同期银行存款得到的总收益，从高到低进行排列，全部加起来的总净财富是18500亿美元。这与表现最好的前25家公司占比0.5%创造的总净财富是一样的，剩下的99.5%的公司合到一起创造的总净财富是0，更准确的说是接近0的负数。但这绝不意味着99.5%的公司都是垃圾，这里面有一半的股票长期回报不及银行存款，净财富是负数，另外一半创造的净财富是正数，只不过两者相加，正负抵消，创造的总净财富是0而已。如果我们只计算净财富为正数的 A 股，他们创造的总正财富是51230亿美元，排在最前面的0.5%，也就是25只股票创造的财富之和，就占了总正财富的37%和总净财富的101%。排在最前面5%创造的财富之和是总正财富的76%和总净财富的210%。换句话说 ，A 股绝大部分总财富只是极少数股票创造的，买到前5%的股票，长期持有才能赚大钱。其他的股票即使创造了正的财富，也只比银行存款多一丢丢而已。这个规律在其他国家也是一样的，比如在美国，1990到2022年前0.5%的股票创造的财富之和是总正财富的52%和总净财富的61%，前5%的股票创造的财富之和是总正财富的89%和总净财富的105%。也就是说，在美国买到前5%的股票长期持有才能赚大钱，后95%的股票合计总净财富也是接近0的负数。大家可以点点关注，找到开年来的一系列视频，彻底搞明白股票回报分布的规律。再进一步学习，欢迎加入不合群的行为投资者课堂。下一期说说中美前10大股票市值占大盘市值的比重谁更高，大家可以先猜一猜。